大家好，我是陈浩武。这个我今天受邀在群里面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关于这个启蒙运动的这个课题。我想这也是我和大家来一起分享这个读书的体会的一个机会啊。大家知道我是一个做经济的，学经济学的，在历史学方面，我自称自己是一个票友。这个，对这个世界文明有兴趣哈，和大家一起分享。我想开始的时候，我想讲一个，就是两种不同的历史观。我们在解读任何历史的时候，都会有两种不同的历史观来解读历史啊。我认为，其实我们学习历史非常重要的就是来树立一种历史观。那么，人类社会到现在为止有两种不同的历史观，一种历史观就被称为是马克思主义的历史观，一种历史观被称为韦伯的历史观。那么，第一种历史观，他认为阶级斗争是推动历史前进的动力，认为通过改变生产关系和上层建筑的矛盾来解放生产力。认为人类历史是一个线性发展的，也就是所谓的五个阶段，就是马克思主义，他认为人类的历史发展是一个呈线性的状态，从原始社会到奴隶社会，到封建社会，到社会主义社会，到共产主义社会，啊，这是我们以前也经常学这种这个历史观，但是其实人类还有另外一种历史观，就是韦伯的历史观。那么，韦伯的历史观是怎么来看待历史呢？韦伯的历史观认为，文艺复兴、宗教改革、启蒙运动，包括罗马法的复兴等等，是一个不断的对人的价值发现的过程。这种现代性的过程，使人从皇权、从神权的专制统治中解放出来，从而获得自由、权利。和理性。那么，按照韦伯的历史观，人类为了保证这些自由和权利的实现，人类社会选择了市场经济、宪政民主和民族国家制度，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啊。所以，我们今天讲启蒙运动，首先我们依照韦伯的历史观来看、来观察。启蒙运动，它是人类文明史上最重要的事件之一。就是我们来看看这场启蒙运动怎么看啊？那么究竟怎么样定义启蒙运动呢？我想引用一下康德所说的话。康德说，启蒙运动是人类脱离自己招致的不成熟的状态。啊，康德这句话说的非常经典。康德认为，启蒙运动的目的就是人要求把自己当成一个人，一个能够承担责任的人。我想，这个康德的这个对启蒙运动这种定义和解释啊，都是这个很有意义的。我今天会讲这么几个题目啊，第一个就是关于启蒙运动前的欧洲。这是一个铺垫啊，这是我讲的这个第一个问题，就是对整个启蒙运动发生之前的这个欧洲的一个铺垫。大家知道，很多历史都认为15世纪是人类发展的一个分野啊，是一个分野。大家知道，在1492年，这个西班牙的这个卡萨蒂利亚国王，他攻下了。伊斯兰教的最后一个堡垒就是格林纳达，然后在这一年同时，他还完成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让这个西班牙的探险家，这个进入了这个南部的这个美洲啊，去探险。这个哥伦布的探险是人类史上一个非常重要的事件，也是人类一个分野啊。然后因为这么一个重要的历史事件，那么产生了很多变化。当人类进入到16世纪的时候，
啊，我说，启蒙运动前的欧洲就是人类进入到16世纪。那么，人类在16世纪欧洲发生了什么重要的事情呢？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欧洲在当时的现代文明进程当中发生了两件重要的事情。一件重要的事情叫文艺复兴，另外一件重要的事情叫宗教改革。啊，宗教改革，这是在欧洲现代文明进程当中的两个车轮，非常重要的是历史事件。我们如果摊开欧洲的地图，以阿尔卑斯为界，那么在欧洲，我们可以把它划成两个文化圈，啊，两个文化圈，一个叫拉丁文化圈，一个叫日漫文化圈。所谓的拉丁文化圈，包括就是以拉丁语系为主的，就是法国、西班牙、意大利这些国家。所谓的日漫文化圈就包括德国、英国、荷兰这些国家。那么在当时，其实这两个文化圈的差异是非常大的。啊，虽然它都在欧洲，但是南部欧洲和北部欧洲的这个差异非常之大。这个大的标志就是拉丁文化圈非常发达，而日漫文化圈几乎是蛮荒。为什么呢？为什么拉丁文化圈当时发达呢？就是因为教会在意大利和法国人手上，而且当时的基督教的传播的圣经只有拉丁语，啊，只有拉丁语，所以整个罗马教会，整个这个罗马教廷是以拉丁语作为基本的语言来传播基督教的。日漫文化圈里面呢，他们不懂拉丁语，所以他们其实只是一个基督教的一个受众，是教廷的一个受众，所以他们处在一个蛮荒的状态，啊，蛮荒的状态。那么，在16世纪发生了两场，这两个文化圈发生了两场运动。在拉丁文化圈里面发生了文艺复兴运动。所谓的文艺复兴运动是以感觉主义为特色的一场人性解放的运动。大家注意啊，它是以感觉主义为特色的。那么在另外一个文化圈，就是在日漫文化圈里面发生了一场运动，这场运动叫宗教改革运动。而宗教改革运动是一场以信仰主义为特征的道德群结运动。我们看这两个不同的文化圈所发生的两场不同的运动，啊，拉丁文化圈是以感觉主义为特色，而日漫文化圈是以信仰主义为特征。到了17世纪，我们看这种两个文化圈的状况发生了根本的改变，啊，发生了根本的改变。它是怎样一种改变呢？就是到了17世纪的时候，南北欧洲的状况发生了颠倒。本来文化先进的拉丁文化圈反而落后，而原来落后的蛮荒的日漫文化圈，由于宗教改革发生了重要的变化啊，巨大的变化，所以就出现了一种颠倒的现象，就是拉丁文化圈的法国、西班牙和意大利，它成为落后的国家，而由于宗教改革所带来的德国、英国、荷兰、北欧这些国家，都成为发达国家，啊，发达国家。所以，荷格尔说，绝对的精神总会在某个时期选择一个民族作为其精神的代表。那么，如果按照这个逻辑，15和16世纪是意大利和德国，而17和18世纪则是法国和英国。我们要讲的启蒙运动就是在这两个国家发生。前面这一节我讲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启蒙运动前的这个欧洲，它的背景是一个什么状态啊？是一个什么状态？那么第二个问题我讲一下，第二个题目就是叫理性主义之光啊，理性主义之光。
所谓的理性主义之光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说启蒙运动，它在很大程度上弘扬的是理性主义，就是这种理性主义成为整个启蒙运动的一个重点，一个核心，也是一个目标啊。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我刚才讲到的16世纪的宗教改革，它的这种虔信主义啊，虔信就是虔诚的信仰，虔信主义这种信仰的这个羔羊，它当然带来很大的变化。我就说日漫整个文化圈带来了很大的这个发展啊，宗教信仰的这个成熟，而带来经济社会的变革。但是宗教改革的这种虔信主义，它留下了两个历史的遗产啊，两个历史的遗产。我们知道16世纪马丁路德在推行宗教改革的时候，他提出一个铿锵有力的口号，叫三个唯独啊，就是唯独信仰，唯独圣经，唯独恩典。他当时提出的这一个三个唯独是针对教会的腐败，针对罗马教廷的腐败。他认为这个马丁路德所提出的一个核心的观念，马丁路德提出一个非常核心的观念，就是因信称义。就说罗马教廷他的这种腐败，他要你去买赎罪券，要你去花很多钱贡献给这个教廷，供他们去挥霍去腐败。马丁路德非常看不起这种状况，他认为人和上帝之间只有一个，就是信仰。人和上帝之间根本不需要教会这些第三者，这些所谓的中介机构在里面起到贪婪的这种盘剥的作用。他认为人只要有虔诚的信仰去面对上帝，就完全可以成为上帝的选民啊。所以他提出这个点，当时所提出的唯独信仰、唯独圣经和唯独恩典，是非常赢得德国和北欧人民的心的。但是我们知道，任何事情你只要把它推向极端，它就会走向反面。到了18世纪，这三个唯独的消极和负面的问题就出来了，就表现出一种历史的局限性。比方说宗教改革的两大弊端啊，两大弊端，宗教改革取得如此辉煌的成果，推动了人类文明的进步，特别是推动了精神信仰的发展，但是它也留下了后遗症。这两大弊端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对理性精神的压制，第二个就是因为宗教信仰不同而引起的民族的仇恨和战争。不同的宗教信仰者之间因为不宽容而引发的武力、暴力和战争。我们知道文革后期中国曾经提出口号两个凡是啊，两个凡是，这个两个凡是肯定就形成一种改革开放的精神枷锁，因为我们不能搞两个凡是。那么这个马丁路德的三个唯独，他也同样有这个负面的东西啊，就是导致了理性精神的淹没。我们可以设想一下，假如一切以圣经为标准，那么我们根本就不需要科学的精神和理性的精神。所以如果我们长期像这样来坚持三个唯独，我们始终把圣经当成唯一的标准，很显然人类社会它在认识自然和认识社会上的科学精神和理性精神就一定会受到压抑啊，受到压抑。所以启蒙运动的一个重要铺垫就是怀疑主义的兴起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信号啊。就说由于宗教改革所带来的宗教虔信主义，它面临的第一个挑战就是怀疑主义。所以我第一个就开始来讲这个怀疑主义啊，它其实是对启蒙运动的一种铺垫。怀疑精神是对信仰主义的一种解构，也是对16世纪三个唯独的一种精神突破啊，精神突破。如果说16世纪信仰主义是对怀疑精神的否定，
那么17世纪的怀疑精神就是对信仰主义的挑战。怀疑主义当时是一个什么情况呢？我们知道怀疑主义的代表人物是英国的培根和法国的笛卡尔，这是两个当时弘扬怀疑精神很重要的大家啊。我这里重点说一下笛卡尔。笛卡尔是在路易十四时代法国最伟大的哲学家，他同时也是欧洲唯心主义的代表人物。他本人出身于贵族，参加过30年的宗教战争，而且笛卡尔还是一个数学家，非常有名，他是解析几何的创始人。那么笛卡尔在当时所提出的怀疑主义有一个很重要的口号，叫怀疑一切啊，怀疑一切。我记得好像文革期间也有人打出这种笛卡尔这种口号，叫怀疑一切。笛卡尔认为世界上除了数学，几乎所有的哲学都是无用的，而且他认为上帝可能是个骗子。他说要知道上帝是谁，首先要知道我是谁，这都是他的名言啊，笛卡尔的名言。他认为世界上所有的东西都值得怀疑，唯独怀疑本身不值得怀疑，这是一个非常绝对的说法啊。我跟他说他是对信仰主义的一种解构啊，解构。那么怀疑主义，怀疑需要一个主体，在笛卡尔看来这个主体就是我啊，就是我。所以笛卡尔有句名言说，我思故我在，这是他的哲学的第一原理，笛卡尔哲学的第一原理。笛卡尔说，我唯一可以确定的事就是我自己思想的存在，因为当我怀疑其他的时候，我无法同时怀疑我本身的思想。我无法否认自己的存在，因为当我否认怀疑的时候，我就已经存在了啊。你看他说的我思故我在就是这个意思，就是当我在怀疑的时候，我这个人就已经存在，可以理解成我的存在就是因为怀疑。所以因为我在思考在怀疑的时候，肯定有一个执行思考的思考者，作为一个怀疑的怀疑者，这个作为主体的我是不容怀疑的。所以这个我就是思维者的我。上面讲到怀疑主义，从怀疑主义再进一步往下就是经验主义的兴起啊，经验主义兴起。如果我们说怀疑主义是破，那么经验主义就是利啊，就是利，就是有破有利。首先通过怀疑主义去破，然后通过经验主义来利。在启蒙运动中的怀疑主义者并非希腊时期的怀疑主义者，古希腊时期的怀疑主义者是把怀疑当作目的，而在启蒙运动中的怀疑主义者是把怀疑当作手段，他们要对世界的这种整体的怀疑当中去找到那些不可怀疑的东西。怎么找呢？这个找的方法就是通过实验来证明事物的正确性，这个正确的东西就是经验啊，就是经验。所以经验的东西是不值得怀疑的，要能够去确定他的怀疑，或者去通过理性来证明那些不可怀疑的东西，就是经验啊，就是经验。所以经验是现代科学的起点，也是现代哲学的开端。我们说经验主义有三大代表人物，他们就是洛克、贝克莱和大卫休谟，这是经验主义的三个代表人物。经验主义者强调，只有合乎经验的才是合乎理性的。他们认为人类社会的所有知识全部来源于经验。比方洛克他就认为，我们的全部知识都是建立在经验上面的，知识归根到底
是来源于经验。所以洛克认为，人其实在认知世界之前是一个白板纸，那么是因为感官对外部世界的感知和心灵的反省，才使经验得以积累啊，这就是经验的这个来源，经验的来源。那么还有一个经验主义代表人物就是休谟啊，是休谟。在一个崇尚理性的时代，经验主义指向的首先是基督教神学当中那些所谓的神迹部分，比如说水可以变成酒，比如说耶稣可以在海上行走这些。那么休谟认为这些神迹是无法提供受控实验来证实的，我们无法证实水怎么能够变成酒，也无法证实耶稣怎么在海上可以行走，所以他认为这些神迹是违反经验的，所以是无法接受的。那么我们看到在这里可以明确的看到，就是经验主义挑战的首先其实是圣经的权威，是神学的权威。当然这个需要说明的是这些科学家本身他们对神迹提这种权威提出挑战，他们并不是反基督教，这些科学家本身仍然是非常虔诚的基督徒，只不过他们的经验是要在理性的基础上来重建基督教，力图用理性的权威来取代信仰的权威。所以经验主义者强调经验的是为了反对超验的，经验主义者通过受控实验来探讨事物的真实性，这一方面推动了现代科学的发展，同时也是他们认识到自然界是充满规律的，上帝创造的世界极其精美而且充满运动规律。比如当时这个天文学的这个在这个受控实验和科学的这个发展当中，天文学就通过观察，通过测量积累了大量的数据，他们通过这些数据和理论推翻了中世纪以来一直占统治地位的这种托勒密的天文观，而重新确立了哥白尼的天文学体系啊，这个是就是经验主义，他通过这种经验，通过受控实验，通过他们对人类这个科学技术的认识，而使他们确立了这些科学的这种观念。经验主义者还进一步的认识到，内心的自我也是有规律的，这个规律的本质就是理性，主观上表现为一整套严密的思维逻辑体系。更重要的是，经验主义者认为一个外在的客观世界和人内在的逻辑思维体系具有某种同构性。所以你看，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就是经验主义者他首先认识到，通过科学的方法认识到外在客观世界是有规律的，但是同时他也认识到人类内在的理性和逻辑思维体系它和这种外界的客观世界的规律有某种同构，就是说客观世界的规律和人的主观思维的逻辑是完全一致的，是一个事物的一体两面。这个事物是什么呢？就是理性啊，就是理性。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从怀疑主义到理性啊，到理性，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飞跃。那么在这个对启蒙运动的这个铺垫当中，还有很重要的一个方面，就是宗教宽容啊，宗教宽容，这也是导致人类理性的成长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侧面。因为在当时，宗教和信仰在人的精神生活占据非常重要的地位。那么我们看，在1529年的时候，就在16世纪的上半叶，德国啊，大家注意，德国在当时还不是一个统一的国家，它就是200个大大小小的诸侯组成的国家。那么这些大小诸侯为宗教信仰开战，同时新教和天主教之间也有军事冲突。那么
神圣罗马皇帝的军队打败了，所以在1555年签订了一个条约。我上面谈到的1555年双方签订的这个条约叫奥格斯堡合约啊，奥格斯堡合约。奥格斯堡是一个地名。那么奥格斯堡合约有一个重要的原则，确定了一个重要的精神原则，就是叫教随国定。教就是宗教的教，国就是国家的国，就叫教随国定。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究竟是信天主教还是信新教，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而随你所生活的国家而定。这个国家也就是指的大大小小这些诸侯国。那么你这个诸侯国的国王，你信天主教，好，你的臣民就信天主教；你信新教，你的臣民就信新教。所以就确定这个原则。教随国定的原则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进步啊，就是没有这种强制性，宗教信仰的强制性，但是他还没有从根本上解决问题。那么在1618年到1648年之间，这个四分五裂的德国又一次爆发战争，也是因为宗教。这场战争称为30年宗教战争，这个30年宗教战争是非常惨烈的啊，给德国带来了极大的伤害，包括人民的生命财产啊，极大的伤害。那么30年宗教战争结束的时候，就是在1648年签订了另外一个条约，就叫威斯特伐利亚合约啊，威斯特伐利亚合约。威斯特伐利亚也是一个城市的名字啊。威斯特伐利亚合约是欧洲近代史上的第一个国际合约。这个合约的意义是什么呢？它就是把原来的奥克斯堡合约所定的教随国定这个原则推广到所有的宗教啊，推广到所有的宗教。因为在启蒙运动当中，很多知识分子站出来批判宗教专制，比如说洛克啊，他就是这个方面的代表人物。他们批判宗教专制，批判宗教偏见和宗教迫害，宣传一种和平主义态度。那么这种批判实际上是弘扬了一种普遍的理性精神和宽容精神。由这个威斯特伐利亚合约所带来的宗教宽容，给欧洲的文明也产生了极大影响。这种宗教的宽容首先是从天主教发展到新教的各个教派之间，然后拓展到基督教和伊斯兰教之间，然后再拓展到信教者和无神论之间，无神论者之间，再从宗教领域拓展到政治领域、道德领域和日常的生活领域，形成了欧洲一种普遍的宽容精神。这种宽容精神甚至发展到经济领域，比方关于财产权的问题啊，因为大家知道英国在历史上因为宗教改革而剥夺了教会的资产，这样使一大批当时的这个贵族发财。那么宽容精神从普通的天主教和新教之间的宽容，发展到对人的生命财产、生命权、财产权的这种尊重。比方伏尔泰就说了一句非常有名的话啊，他说：“我坚决反对你的观点，但是我会誓死捍卫你说话的权利。”这个啊，可以说就是一种宽容精神。上面所讲的这些其实都是一些铺垫，就是启蒙运动，在启蒙运动发生之前，这种怀疑主义的兴起啊，这种理性精神的兴起，这种宽容精神的兴起，它统统都在为启蒙运动的发展在做一些精神文化和各个方面的铺垫啊。那么第三个我就讲启蒙运动从英国到法国
啊，从英国到法国。如果说17世纪是英国的世纪，那么英国的代表人物是谁呢？就是牛顿和洛克。那么18世纪是法国的世纪，他的代表人物就是伏尔泰和卢梭。就是我前面说过，每一个时代都有他的精神代表啊，精神的代表。我们知道在1687年，牛顿发表了一个划时代的巨作，这本书的名字叫《自然哲学中的数学原理》。在这本书当中，牛顿提出了万有引力的定理，他认为宇宙中一切的物体都遵循这个规律，就是万有引力。那么牛顿他的这种完美的、几近完美的宇宙观和宇宙理论，他的影响远远超过了科学的领域。牛顿使人们认识到，理性分析对人类行为和制度同样是有效的。就是牛顿他所观察的是在科学领域，他所发现的万有定理是宇宙中的一个重要定理。那么同样，我们可以用这种理性分析对人类行为和制度来进行有效的探索。那么在这个背景之下，欧洲和美洲的思想家、哲学家他们在一起展开了一场雄心勃勃的人类思想运动。这场思想运动我们可以把它称为叫启蒙运动，它的目标就是要用理性精神来改造世界啊，来改造世界。那么启蒙运动它怎么展开的呢？啊，我觉得启蒙运动就是沿着自然神论、经验论、自然法学派和百科全书派这个沿着这么一个精神轨迹来展开的啊，来展开的。首先我来讲一下自然神论啊，什么叫自然神论？自然神论是在这个启蒙运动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思想武器啊。这个所谓的自然神论，它其实是力图重新描述上帝和自然的关系。这个为什么称为自然神论啊？把自然神化，它其实是在基督教文明的基础之上，它来重新描述上帝和自然的关系。那么这种重新描述上帝和自然的关系，他们有一个自然神论提出一个非常有名的比喻啊，比喻就是钟表匠和他制造的钟表。什么意思？就是说上帝是一个钟表匠，上帝制造的一个成果就是钟表，这个钟表就是自然，这个精密的规律的钟表就是我们自然的精密和规律。这种奇迹啊，这种奇迹它说明上帝是一个极其理性的上帝。但是当上帝用他的理性创造了世界以后，世界就按他的规律来运行。这就像一个钟表匠他制造了一个钟表以后，这个钟表就会按照他自己的规律来运行，并不需要我们今天把这个表去修一修，明天把这个表拨一拨。为什么呢？因为上帝制造的这个钟表是极其精密的钟表，它达到了极高的这种水平。所以自然神论认为上帝创造了世界以后，他就把世界交给牛顿来管理。上帝其实是一个不在家的主人，上帝只负责创造世界，由牛顿来负责管理世界。我们看到自然神论在这个地方非常巧妙地就把上帝从自然这个领域当中赶走了。他首先承认上帝是极其伟大和极其有能量的，因为他制造的钟表是极其的精巧。但是上帝把这个钟表制造好了以后，他就不会再来管了，他只负责制造钟表，他不负责管理钟表。所以自然神论者认为天上有一个尊重自然规律的上帝，那么这就是科学，人间就一定会有一个遵循法律的君王，这就是民主啊。
自然神论用这种方式来重新解释了上帝和自然的关系，上帝和人类的关系。这种重新解释就把基督教从一个启示的宗教变成了一个理性的宗教。所以自然神论这个认识的方式是非常奇妙的啊，是非常奇妙也是非常伟大的。除了自然神论以外，在启蒙运动中兴起的还有一支，就是叫自然法学派啊，自然法学派。所谓的自然法学派，就是在17到18世纪的时候，这种自然法学派已经成为一个非常完整的思想体系，并且达到了一个高峰。那么什么叫自然法学派呢？自然法学派它所强调的是法律的价值取向，强调法律的公平、正义、理性，强调实在法，就是人定的法律应该服从自然法，服从公平、正义这里根本理念。比方说私有财产不可侵犯，比方说法无明文不为罪，比方说人身自由不可侵犯，人民主权、权力分立，这些思想都源于自然法学派。自然法学派主张有一个实质的法价值的存在啊，就是我们好比说我们面对一个刑法啊，这是一个自然这个人为的这个立法，但是它背后一定有一个法的价值，这个法价值是独立于实在法之外的，而且是作为检定实在法是否有正当性的标准。举个例子说，我们有刑法，刑法我们会讨论一个问题，究竟会不会取消死刑呢？那么这个会或者不会，它背后其实体现的是一种法价值啊，是一种法价值。所以在当时启蒙运动当中，人们非常注重这种法价值啊，把这种天赋人权的观念通过一种实在法把它体现出来。这个自然法学派他们认为，在自然特别是在人的自然本性中存在着一个理性的秩序，这个秩序提供一个独立的人意志之外的客观价值立场，并且以这个立场去对法律及政治的结构做出一个批判性的评价。所以其实自然法学派抵这种权力观念带有很明显的天赋的色彩啊，就是天赋人权，人生于自然，人的权利也来自于自然。那么在启蒙运动以后，这种自然法理论变成了一个独立的理性主义的思想体系。所谓独立，我这个地方说独立是指独立于教会和神学而言。比方说啊，格劳秀斯，大家知道格劳秀斯这是一个荷兰的法学家，他相信宇宙受理性自然法的统治，自然人由人的基本性质必然产生的准则所构成。那么英国的霍布斯他也提出了社会契约是为走出自私和残酷的自然状态而赋予统治者管理的契约，但统治者必须遵守自然法。你看他这个启蒙运动者把自然法放在一个极高的位置。自然法学派当然在启蒙运动以后一直影响着人类的这个礼法思想啊，礼法思想。我们今天来看自然法，它也是构成美国礼法的基本思想体系。那么美国的礼法思想体系当中有哪些东西是在强调着这个自然法的这个理念呢？比如说人身保护权是建立在自然法基础上的，有限政府的概念是建立在自然法基础之上的，分权和制衡的概念是建立在自然法基础上的，契约和权利是建立在自然法基础上的，保护家庭和婚姻制度，携带武器，无代表不纳税等等，这些现代的政治理念全部来自于自然法。下面我说一下理性主义啊，这个大家知道启蒙运动的核心就是理性主义
他在高度弘扬他主的旗帜就是理性主义。康德把整个启蒙运动称为理性的解放。所以这些高扬理性主义者的哲学家都认为，理性乃是肯定人类人间文明的一切标准。人间文明中不合理的东西，不合理性的东西，便都是不合理的。换句话说，所有的道德、文化、思想、社会规则，各方面都必须符合理性，而理性乃是唯一合理的创造的动力。只有由理性创造出来的东西，才是合乎理性的。所以，这个思辨逻辑其实是把理性提高到相当上帝的地步。如果说马丁路德的宗教改革是以信仰的权威来取代教会的权威，那么17世纪这些科学家，18世纪这些哲学家，他们在启蒙运动当中是力图以理性的权威来取代信仰的权威。啊，这个非常重要。马丁路德以信仰的权威来取代教会的权威，而启蒙运动是以理性的权威来取代信仰的权威。下面我介绍一下百科全书派啊，百科全书派，大家知道，法国启蒙运动在最后形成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派别，就叫百科全书派。那百科全书派怎么形成的呢？那么在整个启蒙运动当中，所有的这些哲学家、学者、知识分子，他们认识到，其实所谓的启蒙，就是用知识去启发人民的蒙昧。使人走出蒙昧状态的靠什么？靠知识。啊，我前面讲到很多这种例子，比方说天文学，还有很多其他这种学问的发展，它都是因为人在怀疑主义以后，他通过这种受控实验来积累的经验，于是他们就认识到自然的规律。在这个大的背景之下，这些启蒙运动者发现，人其实是环境的产物。如果要想人不蒙昧或者走出蒙昧，一个唯一的手段就是普及知识。那么培根说的知识就是力量，其实是在这个背景下所提出来。他认为要解决人的蒙昧，就是靠知识，知识本身就是力量。那么在这一个背景之下，法国的启蒙运动者，他们开始做一件工作，就是去编辑《大百科全书》。编辑《大百科全书》的主导者是狄罗德，大家知道，这是在启蒙运动后期一个非常伟大的学者和思想家。那么，这个《大百科全书》，他动员了当时法国甚至世界上很多大的知识分子来参与，他要把这个大百科全书编成一个庞大的知识体系，就是他们基于知识就是力量，知识可以启发蒙昧，基于人是环境的产物，在这个背景之下，他们力图用知识去普及，去武装民众，所以他们做了这么一件伟大的事情啊，就是大百科全书。当然，大百科全书肯定对以后的这个知识的积累和知识的体系化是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的。这个下面我再讲一下法国启蒙运动当中几个重要的思想家或者说代表人物啊。这个因为大家可能对这些人都比较熟悉，我可以简单的说一下，主要是这么三个人物啊，三个人物，一个是伏尔泰，一个是卢梭，一个是孟德斯鸠，孟德斯鸠。那么他们这三个人可以说，是整个启蒙运动当中最重要的人物。伏尔泰提出了自由的思想，卢梭提出了民主的理念，而孟德斯鸠提出了法治的观念。所以为什么说18世纪是法国的世纪，就是因为民主也好，自由也好，和法治也好，这些最重要的思想精华全部产生于法国，产生于这些启蒙运动的精神领袖。伏尔泰是整个这个启蒙运动的领袖人物，他也是一个态度
啊，是一个态度。他的名字是弗朗索瓦，其实伏尔泰并不是他的名字啊，他只是在年轻的时候发表一个文章，一个歌剧，这个他用了伏尔泰这个笔名，其实他并不叫弗朗，这个伏尔泰，他叫弗朗索瓦。那么他在1718年的时候，他就写了一个歌剧，这个时候多大呢？24岁。这个歌剧就是俄狄浦斯啊，这个俄狄浦斯大家知道，这是来自希腊的一个悲剧啊。那么这个歌剧的公演给他带来的巨大的声望，是他在24岁的时候就扬名欧洲。伏尔泰他的一生都强烈的抨击天主教会，而且他为此受到通缉，两次被囚于巴士底狱啊，巴士底狱。在1726年的时候，伏尔泰去了英国，其实他因为在法国待不住了，他被迫流亡英国。但是这一次流亡英国是他人生的一个重要的转折点。为什么？因为他在英国深深受到牛顿和洛克的影响。我在前面讲到，17世纪是英国的世纪，他的代表人物是牛顿和洛克。牛顿在科学领域，洛克在人文领域。所以他认为英国是一个非常理想的国家，比方说这种政治上的立宪主义，比方说科学的发达，所以他在英国的感受是非常好的。伏尔泰在英国的时候，他自称是洛克的学生，所以他就接受了自然神论。我在前面讲到自然神论，自然神论是什么？他把自然神论这种观念带到了法国。在1934年的时候，他回到法国，发表他的哲学通讯啊，哲学通讯。那么他的这些思想仍然是反对教会，抨击天主教的啊。他的一生都是打着时代的旗号反对耶稣，打着宗教的旗号反对教会。他说，傻子遇到的第一个骗子就是上帝。他骂教皇，说教皇是两只脚的禽兽。啊，所以他一生都在和教会做斗争，所以他这个伏尔泰的名言就是：我不同意你的观点，但是我誓死捍卫你说话的权利。伏尔泰可以说是一个才华横溢的人，他的风格是喜笑怒骂皆成文章啊，皆成文章。所以他的这种才华四溢，他的潇洒啊。那么他的在他的墓名这个墓志铭上面写着一段话，他拓展了人类的精神，他使人类懂得精神是自由的啊，因为他死了以后是把他放在先贤祠啊，放在先贤祠，所以给他法国人给他极高的这种崇敬啊，这是伏尔泰。下面我简单说一下卢梭啊，卢梭，让雅各卢梭。我前面说过，伏尔泰和卢梭是法国甚至欧洲的时代代表人物，但是和伏尔泰不一样，伏尔泰一生都是民族英雄，是受人崇敬的。他从英国返回法国的时候是万人空巷的欢迎他，他在欧洲在法国有极高的声望，享受极高的荣耀，而卢梭一生穷困潦倒，他甚至靠打杂役为生，他的私生活简直一塌糊涂，他和妓女生了五个孩子，这个完全这个不堪。但是卢梭一生是坚决地反对伏尔泰，他们两个人是反目成仇，同时代的人，但是他反目成仇啊，这个只要伏尔泰发表一个什么观点，卢梭马上要攻击他啊，所以他们一直是一种敌对的。但卢梭的最伟大的贡献就是他的社会契约论啊，大家知道他的核心价值是提倡天赋人权啊，也有这个民主的这个思想。有人对卢梭的这个政治哲学的成就评价很高，但是也有人对卢梭的评价很低啊，很低。所以卢梭其实是一个很有争议的人物，即使到今天我们在评价藏匹这些人物的时候，卢梭依然是一个，他不像伏尔泰，他还是一个非常有争议的这种人物。当然我们今天不讨论这个问题。那么下面我说一下穆德斯鸠啊，穆德斯鸠。
穆德斯鸠也不是他的名字，他是一个贵族，他的真正的名字叫塞孔达男爵，塞孔达男爵。那么，这个大家知道，穆德斯鸠的贡献其实就是那本书啊，这个商务的那个这个世界名著翻译的这本书，当时翻成法译，后来翻成法哲学原理，这本书非常值得推荐啊，大家可以看。其实，在那个时候，在穆德斯鸠的时代，他已经把人类社会的各种模式啊，共和模式、君主立宪模式、独裁模式，他都做到这个非常全面周到的分析，一直到今天，我们所有的这种社会政治结构、国家政治结构都没有脱离他所分析的状态。所以，孟德斯鸠是试图倡理一套政治科学，然后在一个繁荣稳定的国家当中来孕育着政治自由的原则，这是孟德斯鸠的贡献。那么第四个人物再说一下康德啊，康德。大家知道，康德是一个集大成者，啊，是一集大成者。对康德影响最大的两个人，一个就是头上的星空，这个人就是牛顿。那么对康德的影响就是自然的秩序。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卢梭，叫心中的道德律，啊，这个人物就是卢梭。我刚才讲卢梭，他对他影响是良知和道德。我们知道，康德说了一句很重要的话，就是说有两件事情让他越来越感到尊敬、敬畏，那就是头上的星空和心中的道德律。我们可以看到，他从牛顿那里接受了自然秩序，他尊重头上的星空；他从罗梭那里得到了良知和道德，就是他心中的道德律。那么康德这个人物太伟大，他的哲学上的成就，一直到今天都是璀璨的，就是他的三大批判啊，他的三大批判。他的三大批判其实是用理性的态度来对待理性。他认为，如果把理性上升到上帝的高度，恰恰是对理性的不理性的解读。这个话是非常辩证的啊。如果把理性上升到上帝的高度，恰恰是对理性的不理性解读。大家知道，这个康德的这个三大批判，其中有一本叫《实践理性批判》。康德在《实践理性批判》当中提出了一个三段式啊，三段式，这个三段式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就是所谓的三段式，就是第一，灵魂不朽；第二，上帝存在。那么这是两个前提条件。如果灵魂不朽，如果上帝存在，那么就有第三条，按德行分配幸福。康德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今生修德，那么在上帝在天国里面会按比例给你分配这种天福啊，就是天堂的天，福分的福，天福。这个分福，这个天福是上帝分配，他怎么分配呢？他是按照你当下今生在人间的善行来决定你分配多少天赋，所以它是按道德来分配幸福的。所以康德的这个三段式非常重要。如果灵魂不朽，如果上帝存在，那么就会一个你在彼岸会得到一种幸福，这种幸福是按照你的德行来分配的。毫无疑问，这种理论对约束当下人的行为和增强当下人的道德意识有极强的意义。所以，康德的这个三段式是非常非常重要啊，非常重要。有人说康德是杀死了上帝，其实这个评价不准确。比方说海涅，他就对康德做了一个非常精确的评价，他说，在科学和知识领域，康德把上帝赶出去；在道德和哲学领域，康德把上帝请回来。所以，他这种分类，我是完全赞成的。啊，我一直到今天都非常肯定海涅的这个说。海涅他这个有一个很形象的比喻啊，他说康德的行为就像我的一个朋友，他打碎了全部街灯，街灯街灯
啊，街上的灯，然后在黑暗中发表了一篇重要的演说。他说，他之所以要打碎街灯，就是为了证实街灯对黑暗中的人是多么的重要。海涅这段话说的非常的风趣啊，他其实在比喻这个康德啊。有人说康德把上帝杀死了，他说如果他是杀死了上帝的话，他也是要告诉你上帝是多么重要。这一段话非常的形象。这个我已经讲了一个小时啊，我原来计划是一个小时讲完，现在呢我讲第四段啊，第四段就是苏格兰启蒙和法国启蒙的比较啊，比较讲下第四段。其实这个我们往往都把眼光注视着法国的启蒙运动，当然毫无疑问法国是启蒙运动的中心，但是其实在英格兰或者说在苏格兰也有一个启蒙啊，也有一个启蒙，而且这个启蒙也非常的重要，非常的重要。这个在当时的这个苏格兰被称为北方的雅典，因为那个时候出了一些群星璀璨的人物，比方说像亚当斯密，比方说大卫休谟，比方亚当福格森，这些伟大的学者全部发生在北方雅典，就是苏格兰啊。所以苏格兰启蒙同样有极其重要的地位。那么我们说法国启蒙和苏格兰启蒙它有什么差别呢？有什么异同呢？这个比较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啊，我们来看看。第一，法国启蒙运动诞生在贵族的沙龙里面，而苏格兰启蒙运动则诞生在大学里。在苏格兰，从15世纪就开始建立了一些非常重要的大学，比方说圣安德鲁斯大学是1411年，格拉斯哥大学1451年，阿伯丁大学1495年，爱丁堡大学1583年。这些大学完全是按照世界上最早的意大利博洛尼亚大学和巴黎的索邦大学的模式来建立的。那么这些大学在整个苏格兰启蒙运动当中发挥了极为重要的作用。法国启蒙创立了一个公共空间的概念，就是法国启蒙都是在沙龙里面进行啊，这个沙龙就是一个公共空间啊，这些哲学家、思想家、知识分子在这个沙龙里面讨论问题。而苏格兰启蒙创造了一个精英协会的概念，精英协会啊也被称为人文共和国。好比说像苏格兰的哲学协会、格拉斯哥文学社、阿伯丁智者俱乐部、爱丁堡精英协会等等。所以苏格兰启蒙学者往往都有一种跨学科的特点，比方说非常有名的亚当斯密，我们很多人都知道他是一个经济学家，他写了一本很重要的书叫《国富论》啊，但是大家不知道他还有一本更重要的书叫《道德情操论》，所以他不仅仅是一个经济学家，也是一个哲学家。第二个区别，法国启蒙运动前所未有的强调理性，高扬理性主义的大旗，以此以理性主义来批判专制主义、批判等级社会、批判教会的残酷迫害和宗教狂热。但是苏格兰启蒙他更能够认识到理性的局限性，就像我刚才讲的康德，他认识的其实苏格兰的启蒙者更早的认识到这一点，他认识到理性本身在驱动和实现社会变化方面的局限性啊。比方说苏格兰启蒙思想家认为理性并没有像法国启蒙思想家说的那么大的能耐，你像休谟他就认为道德法则不是理性创造的，而是经过演化来的。另外苏格兰学派也认为理性不但不应该对人类文明加以重新设计，而且理性本身也没有能力来设计出一套完美无缺的文明体系，如果理性要强行地架空于文明之外来重新整体设计文明系统，那一定是一场灾难。我觉得这一点非常值得注意。比方说这个哈耶克，大家知道哈耶克有一本书就是叫致命的自负啊，致命的自负。
他其实就是在批判这种这个建构的这么一种这个形态。所以我觉得苏格兰学派他们非常了不起的就在于，他们很早就预知到理性其实没有能力去对文明加以重新设计的。好，我后面会讲到这个这种对理性主义的高估，就是哈耶克所说的致命的自负。因为哈耶克一直认为所有的社会秩序其实是在一个自由状态下的自发秩序，你只要给他自由的状态，社会就一定发展出一个自发的发展出一个成熟的秩序系统，而不是通过人类自己去重新构建一个秩序。第三个差别就是在对待人类社会的现代性问题上啊，法国启蒙运动和苏格兰启蒙运动是不一样的。法国启蒙运动将理性之光洒满人间的同时，对未来的社会头景的构想主要集中在自由、平等和宽容上面。所以法国启蒙运动形成的口号是自由、平等和博爱，而苏格兰启蒙运动认为人类社会相继经历了捕猎阶段、畜牧阶段、农耕阶段，最后达到商业社会和公民社会。因此未来的社会基础是市场、法律和道德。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同样是三个元素，法国启蒙运动强调的是自由、平等和博爱，而苏格兰启蒙运动强调的是市场、法律和道德。显然这个更有道理。最后我简单讲一下启蒙运动的影响啊，对人类的影响。毫无疑问，启蒙运动是非常深刻地改变了欧洲的文化的啊，特别是将一千多年来这种基督教文明的这个基础发生了一个重要的改变，发生了重要的改变。那么这种理性主义的高扬，就是启蒙运动所高扬这种理性主义的精神，它带来了一个最直接的后果，就是现代科学和现代哲学的兴起。所以罗素认为17世纪是现代科学和现代哲学信收兴起的世纪。为什么他这样认为？是因为有一大批天才涌现。我们看在科学领域，启蒙运动啊导致的这种天才的涌现，在科学领域当中有伽利略、有开普勒、有牛顿、有波义尔、有惠更斯。在哲学领域有培根、有笛卡尔、有霍布斯、有洛克、有斯宾诺莎。所以这么一个天才辈出的时代，无论是在科学领域还是在人文领域、哲学领域，都是一个天才辈出的时代。就是因为这种理性主义的高扬啊，它的确是推动现代科学和现代哲学发展的一个强大的动力，这是毫无疑问的。那么理性主义是不是这个都是正面的东西？也不啊，它有一些值得批判的地方。比如说法国启蒙主义把理性主义高扬到未附加的高度，它以理性来取代上帝，在一定的程度上颠覆了欧洲1000多年来基督教的价值观。他力图用一种理性的构建而非上帝的启示的世俗价值观来取代之啊，取代这种1000多年的基督教价值观。所以在启蒙运动后期，这种对神的批判、对上帝的批判，甚至无神论大行其道。由于无神论大行其道，以至于很多人都认为社会可以成为一个通过理性构建的对象，这就导致了边沁主义的兴起。大家知道边沁是一个很重要的人物啊，边沁是一个社会设计师啊，他也是一个伟大的哲学家。他是希望能够以一种全新的价值系统来替代一种旧的秩序。这个所谓的构建主义，我刚才讲哈耶克所批判的构建主义，他的代表人物就是边沁。边沁的观念是什么呢？边沁的观念就认为社会其实是一个可以重新构建的对象，用人们的理性来重新构建社会。我们知道所谓的乌托邦
就是这种理念。那么恰恰就是通过边沁的学生欧文，罗伯特·欧文，他的传播对以后的社会主义观念和共产主义观念产生了极大的影响。我们以前学马克思主义都知道，马克思主义这个有三个来源啊，他的社会主义思想他就是来自于欧文的，来自弗利叶的，这些空想社会主义的，这都是共产主义的前身啊。那么这种共产主义它的理论，这种乌托邦的理论来自于哪呢？来自于边沁。边沁就认为社会我可以重新的人为的通过理性来构建一个社会秩序，这显然和哈耶克的在自由状态上的自发秩序是完全两条不同的路径，两条不同的路径。那么我们说启蒙运动对中国有什么影响呢？啊，它对中国有什么影响呢？它对中国的影响也是非常巨大的，非常巨大。我们知道在边沁的这种指导思想之下，第一个所谓的社会主义国家苏俄诞生，而苏俄诞生以后的前十年，就是第一个五年计划和第二个五年计划期间，苏联通过这种举国体制赢得了经济的大幅度发展，生产力大幅度发展， GDP 迅速的成长。而与此同时，西方陷于1929年到1933年的经济大萧条。那么这两种方式的比较似乎给人一种美好的愿景，就是说边沁的理论，人类社会可以通过一种理性构建的乌托邦主义大行其道啊，大行其道。而正是这种思潮通过五四运动影响了中国啊，影响了中国。就是红蛇苏俄的兴起，通过他们的这个最初十年的成效，以及和西方那种经济危机的比较，是人们似乎看到了一种希望，就是社会主义的成功，就是所谓社会主义成功。当时的罗素，当时的杜威，都对这种体制加以膜拜，他们认为边沁的构建主义思想是完全行得通的，不仅行得通，而且可以非常有成效。中国非常可悲地就接受了这种思想。大家知道在五四运动的时候是有三个传统的，在中国是有三个传统的。这个三个传统就是以陈独秀和李大钊所代表的苏俄传统，他们强调激进的革命；以胡适和蔡元培所代表的自由主义传统；和以严复、张世钊为代表的保守主义传统，就是英美保守主义传统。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这三种传统啊，这三种传统，陈独秀和李大钊的激进革命传统就是后来的共产党，胡适和蔡元培在激进状态下的自由主义就是后来的国民党，而严复和张世钊的保守主义在历史的长河当中完全被淹没啊，完全被淹没。就是那种真正的英美保守主义宪政思想在中国没有成长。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在五四运动的时候接受了苏俄的这种传统，接受了边沁的理论，接受了法国大百科全书派思想对我们的影响，所以我们走上了另外一条道路啊，毫无疑问这个是悲剧的啊，是悲剧的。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这三种传统啊，这三种传统，陈独秀和李大钊的激进革命传统就是后来的共产党，胡适和蔡元培在激进状态下的自由主义就是后来的国民党，而严复和张世钊的保守主义在历史的长河当中完全被淹没啊，完全被淹没。就是那种真正的英美保守主义宪政思想在中国没有成长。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在五四运动的时候接受了苏俄的这种传统，接受了边沁的理论，接受了法国大百科全书派思想对我们的影响，所以我们走上了另外一条道路啊，毫无疑问这个是悲剧的
啊，是悲剧的。那么我想今天现在我已经讲了一小时，差不多80分钟吧，我做一个简要的归纳，就是这个主题是启蒙运动啊，启蒙运动。我开始就说两种不同的历史观，在这个里面来展开启蒙运动。那么在16世纪，在欧洲，两个不同的文化圈发生了两场不同的运动，那就是文艺复兴和宗教改革。这两场运动对欧洲的文明进展产生了极为重要的影响，同时使宗教改革的负面效果显现，而导致另外一场运动的兴起，这就是启蒙运动。启蒙运动的核心是在弘扬理性，所以启蒙运动它导致了科学的发展，导致了现代科学和现代哲学的发展。启蒙运动有极为珍贵的历史遗产，给人类文明带来巨大的贡献。但是启蒙运动也有问题，它的核心就在于处理科学和宗教的基础上这种博弈，特别是在法国的后期到了一个颠倒的阶段，就是这种无神论的羔羊，这种大百科全书派的兴起，使知识和理性替代了上帝的权威，替代了信仰的权威，使人们又走向了一种科学主义。所以中国的五四运动他引进的就是赛先生。上次周有光先生跟我们说，本来我们应该德先生和赛先生，赛先生就是科学，德先生就是信仰。但是周有光先生开玩笑说，德先生没有拿到护照，所以他就来迟了。那中国这种，从今天来看，我们还是有这种法国传统，就是我们儒家的文明本身对这种法国传统有很强的亲和力啊，就是革命的传统啊，大罗法系的传统，强调科学而不强调信仰的这种传统，都对我们今天留下了很多伏笔啊，许多伏笔，也是我们今天还要值得反省的地方。那么我今天的讲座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